我终于走出那个松树林了，那个松树林真是烦人呐，刮死我了，这脸毁容了。你看这座山哈，这蘑没看到，这个其他的蘑菇倒是很多，整片整片的，像白蘑菇头。这个不认识啊，不认识不敢吃啊，可多了，看，一片一片的，胖乎乎的。没有真蘑，别的蘑菇有，但是不采。我打算跟我妈俩换一座山，那咱俩就走呗。看山上的野花长得多漂亮，紫色的，好可爱呀，真漂亮。这个是榛子树，我们吃的坚果大榛子，那个榛子好漂亮的兰花呀，山上长的各式各样的野花，你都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就是知道好看。你看看这花多好看，荷包一样的小花，紫色的。就这个草是遮麻子吗？嗯，这个草扎遮人可疼了，能疼好几天。哎呀，还有这样的花，我可真是见了世面了，开了眼界了。看看，比假花还好看。看看长得这样子。哎呦，太迷糊了，掉沟里了。这是我们吃的那个红豆，哎，长这么大了，啊，做豆馅的那个。这个是山丁子，好像。啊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不敢吃。不吃，不叫。我可喜欢吃山丁子了，哎，长得还小。好像没有纸了，我看看啊，不是山丁子，山丁子一捏就软了。这么大一棵树，满满的红果子。我给你扛道啊！哎，你给我扛道，我穿的是军用水袜子，我妈穿的靴子。不用吗？我能迈过去。没事，走吧。哎呀，老妈给我扛道开路，她粪包。慢点啊，慢我不用你拽，我自己拽着草就过去了。我经常户外的人，我还能那什么吗？树和草最管用了。不用不用不用，你不用拽我，我就是信草不信人，草可管用了。因为我们拉着这个草一下子就，哎呀，扎我脸了，这个树枝敢扎我脸。卷舌了，哎呀，经常户外徒步的人都知道的，草和小树哈，都是救命的，可管用了。山不在高，有蘑菇遮林。哇，哈，看我的眼神多么的毒辣，来货了。呀，这个好大呀，这是地地道道正儿八经的大榛蘑，长成熟了，壮年，哈，长得这么隐秘，给我逮住大蘑菇，就长那么一个两个的，太少了。这有个一家三口，三个，这个长得好，这长得特别的好呀，两个。但是它这是什么蘑菇呢？这个在树上面长的也是什么蘑菇，所以不敢吃。其实上山采蘑菇哈，不在乎采的蘑菇多还是少，也不在乎采没采到，就是喜欢这个过程，在山上走走，
然后呢养养眼，因为山上都是绿色的，还可以呼吸新鲜空气，可以看看美景。我累了，我虽然没踩到门，我累得上气不接下气了，喝点水。坐在树林里头真的是舒服，嘴不好使，坐在小树林里边真的是舒服呀，太阳晒不到，小凉风吹着，空气又好，还听到山下有大鹅的声音。今天蘑菇没采多少，我妈先把蘑菇带回去了，我自己在这儿看看风景，看看山，看看田间地头，慢慢的溜溜达达的自己走回去，特别喜欢看这个景色，养眼。看看这么大一片玉米地，很辽阔的，这眼睛哈特别放松。山脚下都是玉米地，这边就是山，小山。下午的时候这个天有点晴了，还能看到这么多生动的云，上午的时候全是阴的，灰蒙蒙的一片。这家玉米地我也不知道，这有黄豆，这地方是黄豆地。看看这黄豆地旁边是玉米地。哎呀好舒服呀，站这不想走了。全是田地，谢谢倪旭的气球，感谢你倪旭。对的，这个黄豆杆哈，等到秋天的时候把豆荚打下来，豆粒打出来之后，这个黄豆杆烧火特别好，黄豆杆烙饼啊特别特别好。哎呀这眼养完了，我在这儿自己静静的待一会儿，我真的不想走了。看看这大地里面玉米都快成熟了，都黄了，你看看，真的快成熟了。这时间过得好快呀，庄稼一天一个样，前两天还正好吃玉米的时候呢，这两天都老了，成熟了玉米。这个还带点青色的，看。看看里面，不行了，不能煮着吃了，老了，盖上了，让它慢慢熟吧。都老了，金黄色了。庄稼一天一个样。现在这个成熟度还不能收，真正收的时候就是玉米杆子都黄了，天也冷了，它不再继续成熟，不再继续生长，那时候才能收。老苞米香，啃不动啊。
走了啊，再好的美景我们也锁不住，该干嘛干嘛去，回家了。边走边看边欣赏，旁边的山泉水听到了吗？哗啦啦咚咚咚的声音。走了。